看到了小松鼠，看到了好多鸟，是吧，家人们？好看吗？喜欢吗？给你们看红红吧，镜头切过去了啊。红红，红红，咱俩测试一下信任度啊。摸摸我红红的小胡须，哎呀，测试1都不行啊！你真的是，咱俩白处了啊，白处了。我红红能当那白眼鼠吗？红红。红红，测试一下呀，摸摸小胡，嘿嘿嘿。这咋的了？自己嗑，自己拿着嗑，你别拿小鸟的。哎呀，你还吃个现成的。摸摸小鼻子，摸摸小鼻子。自己嗑呗，咱自己嗑好不好？哎呀，你还跟姐姐握握手啊？你这一天，来吧，小鸟集完了。